怀兰营地坐落在怀兰国家森林公园，距离清迈20多公里，为户外运动爱好者提供宁静而自然的休闲场所。这个美丽的营地让您有机会逃离城市的喧嚣，沉寂在大自然的宁静中。抵达怀兰营地后，被周围群山和郁郁葱葱的景色所吸引。这里任何地方都可以露营，也有度假村可以选择。如果选择在度假村露营，那就不需要在门口交露营费用，这里有足够的空间容纳帐篷。对于那些更喜欢舒适的露营体验者，也可以租用度假村、小木屋或营地。喜欢更野生的，那就去寻找你理想的场所吧。怀兰露营的一大亮点是可供游客探索的众多远足径步道，从易到难。无论您是经验丰富的徒步旅行者，还是新手，总有一款适合您。在附近的河流钓鱼。他卖不卖呀？我们可以买2条，晚上给你煎着吃。开麦。开麦。太完美了！今天拿这个锅做鱼，这个锅还没用过，所以要放点盐炒一炒，叫开锅。昨天那个鱼没录上，今天再做一个小鱼炸鱼。怀兰国家森林公园也有各种野生动物，包括鸟类、鹿、牛，听说还有熊，不知道是真是假。对于大自然爱好者来说，这是近距离见证自然世界的美丽和多样性的机会。傍晚，露营者可以聚集在篝火旁，在星空下享受宁静的夜晚，还可以跳跳舞，放松身心。清新的空气和水里的鱼儿叫声，营造出一种城市中难得一见的宁静气氛。这是与朋友和家人联系或独自享受安静时光的最佳时机。怀兰国家森林公园也是观星的最佳地点。相对于其他营地，这里的卫生间和浴室只有在大门之处有，度假村也有单独的。如果我们在外面野生露营，其周围的群山你都可以去滋润它们。现场甚至还有一家小型的便利店，可以满足你最后一刻的需求。
不是这个咋吃啊？这个好他说是那个烤的。羊奶筋羊奶，筋羊奶，筋羊奶，冰。อันนี้เท่าไหร่หนึ่งลอง20บาทโอเคหนึ่งครับ刚才没拍上。总的来说，在环蓝营地是一次真正独特而难忘的体验，让游客摆脱日常生活的压力。真的好吸引啊！前边没有拍上啊。想要逃离城市，沉寂在大自然美景中的人，绝佳选择。没关系的，这点有救是吗？耶！太舒服了。那我们应该注意些什么呢？那首先，确保带上保暖的衣物。即使是在夏天，夜间气温会显著的下降，因此准备好保暖衣物、毯子、睡袋非常重要。带上大量的杀虫剂和防晒霜。森林可能有各种的昆虫，包括蚊子，因此保护自己免受叮咬很重要。防晒霜也是必不可少的，因为白天的阳光很强。怀兰国家森林是一个保护区，所以一定要遵循不留痕迹的原则，避免破坏自然环境，包括这里不要喂食或接近野生动物。最后别忘了玩得开心，享受该地区的美景。在怀兰营地是放松身心、重新接触大自然的好机会，花时间探索眼足镜，尝试新的户外，并简单欣赏森林的和平与安宁。如果您计划在环蓝营地，关于天气有几点需要注意。在环蓝营地最佳时期是在夏季，从6月到9月，此时天气通常温暖，但是需要注意夜间温度会显著下降，准备好保暖的衣物。冬季气温较低，降雨量很少，因此主要带上保暖的衣物非常重要。但在泰国这个地方，不管什么时候还是带上雨具，以防万一。提前查看天气预报，做相应计划也是个好主意。此时是冬季，晚上朋友就被冻醒了，早上还是有一些冷。当在9点、10点太阳出来的时候，就感觉有一点热了。感谢观看。起来要做泰国人在这边钓鱼送给了我们5条鱼，要做鱼，看明天怎么做。晚上睡不着，学泰语，练习泰语。ผู้หญิงผู้ชายลูกค้า